又到了春暖花开的季节，很多朋友呢开始计划种花种草、修葺房屋。我们本期讲座呢，有幸邀请到了我们北卡的资深房产经纪人黄美华。美华姐呢，是1996年在美国取得了土木工程硕士学位，2003年获得了 MBA，自2013年开始从事房地产业务，可谓是房屋建造和交易的专业人士。平常的爱好是喜欢烹饪和种花种菜，想进一步和美华姐取经的，可以在最后的时间段问答环节进行提问。我们现在呢，把时间交给美华姐。谢谢丽丽。那我们就开始啊。丽丽已经把我的情况介绍了。那我呢，刚才开头也跟丽丽说了，我就是说，房地产做了10年出头一点吧。就说我是有兴趣做这方面的事情，所以呢，我觉得在买卖过程当中，看房子过程当中，看到很多人家这个房子应该维护的都没有维护，院子呢也应该打理的没有打理。我想呢，大部分人呢，他可能不知道怎样从哪儿着手，所以我特别愿意跟人家分享一下。我看到有的时候很好的房子啊，我们同胞买了以后，没有几年就变得不好看了，我觉得心里非常的痛心，所以这是我来分享的主要目的。我以前做过很多种菜种花的讲座，但是我这次我觉得那讲太多了，我还是来换个话题讲讲啊。那我们刚才丽丽说了，就是说我们就是先让我来做讲座，讲完以后我们最后来提问题。当然，你也可以把问题放在那个 chat 里头送出来，然后最后我们一起来回答这个问题。我们现在就开始啊。那我们要，我今天主要讲的是从 high level 来讲的啊，就是说可以说是面面俱到吧。那捡了我们房子最最重要的东西，需要维护的东西来讲，第一个是暖气空调，也就是叫 HVAC；第二个呢是 plumbing，就是水管道系，这个我们的跟水管水有关的这个系统啊，这个也是这两样都是可以说是我们老是要碰到的头疼的问题啊。第三呢，就是说其他重要的事情我列不出来，就是说把它归类的，我就放了一道了，就是说，重要的事情吧。下来呢就是 exterior house，就是房子的外头，就是房子本身，但是外头的这个维护，房子本身外头的维护。然后呢，白蚁和这个就 termite and pest control，就是一些虫，就是那个家里的什么蚂蚁啊，什么乱七八糟那些的控制。因为我们在南方嘛，我们就得管这个事儿。下头来呢就是院，就是 lawn，就是我们草坪的维护。然后再简单讲一下，花园，前花园和后花园，因为这个话题本身就可以，我可以专门再开一个讲座，因为我自己喜欢种菜种花的，就是这只能简单说，好吧？这个花园这个事情。那么我们现在先来讲讲，空调。暖气空调系统，那主要讲哪些呢？这个事情呢，我等一下会结合图片的啊。第一个我要建议大家的是，你不要把它暖气空调关掉。OK，我知道很多朋友，就是说他们出去度假了呀，或者离开一段时间啊，还有他们的出租房子的，tenant 就是住户没有住在里头啊，把暖气空调关掉了，那目的就是为了省电。这个我觉得是不应该做的事情，为什么呢？一个主要是你的房子需要就是说一定的温度来维护保护你的房子，然后你空调你可以调温度，就是说你把温度调到，比如说夏天你贾玲不在，你把它最低温度最高温度调到，比如说79度或者甚至80度，夏天那个空调，冬天的暖气，你比如说你人不在了，那你把它放到56度啊，是它有一个建议的温度。这样为什么要开呢？开了以后它保持那个，它有个暖气空调的话，它自动通风系统，对不对？它自动决定什么时候该把风扇 turn on 了。所以我是坚决的，不建议你把暖气空调 turn off 的，你人不在的时候，OK。那么下头一个呢，就是说我们的 filter，就是暖气空调的 filter，经常要换每3个月或者有你要看你买的那个 filter 的便宜的程度，有一种很便宜的 filter 呢，这个1个月换一次，好一点的3个月换一次，绝大部分啊，
这个如果是，叫什么来着？不是，sump pump，就不叫，哎，我都一下子讲不起来，就是不用那个用电来，不是用gas 来烧的那种，是另外一种，那个一年换一次的。但是我们大部分都是这种，要1个月或者3个月换一次的那种。OK，这个 filter 呢，买一箱一箱买来，在 Home Depot 的或者 Lowe's 都很便宜，你就买它一箱来，记得就是换。这个保为的是那样的是保护你的设备，同时呢也是提高室内的空气质量。OK，下一个呢，这个我会在图片里头说，就是叫你的一般的这个furnace 下头有一个 ketchup pan 哈，我这对着那个说会方便一些，对着图片来说啊。OK，那么你看我刚才说的 filter 哈，有些 filter 呢。它是在墙上的，那它也有要求多长时间换一次，有的是1年，要一年或者6个月换一次的，大部分在房顶上的都就是要1个月或者3个月换一次的。OK，你去看买房子的时候，或者是你出租房的租户住的房子，你去看这种不换的上头密密麻麻的都是灰尘的，你看到，实际上那样对人也不好，对机器也不好的。这个就是我说的要换 filter。OK。那么我刚才就是说的这个暖气空调的大部分，这个有大部分都在 attic 里头啊。它就是说呢，furnace 下头是有一个叫 catch pan，有一个接水的一个盘子，它是来让你冷凝水，就是你夏天开空调开的时候啊，那个 coil 上头那个冷凝水暖，就是因为温差嘛，夏天热的时候温差，它有冷凝水来。来，这个就是来进入这个冷凝水，它当然也有，这个排出去的那个的，不应该积水的，就是应该有及时的排出去，不应该积累在里头。你看这个房子，就是说，实际上是几年以前我卖的一个房子，他们这个房子本身也不旧，实际上当时卖的时候也就是10多年新，就是你看进了那么多的水，生锈生得一塌糊涂。在这种我们在做房检的时候买房子，经常碰到这种问题。OK，经常看到这种现象。那么你看，它严重到什么程度啊？这个是房检，我们当时检查的时候，它你看这个水，它是从这个地方排出来的，在房顶上排了以后，你看这个管道是排出来排到什么程度呢？你看它就是因为生锈了，下面这个水流到下面都已经墙上都已经成黄色了，都这么厉害。那么我有一个什么建议呢？就是说，你猜我们大部分人家住的都是2楼或者是1楼的话，它上头有一个 attic，经常一年爬进去看一下，看看有没有里头积水。OK，那还有很多就积水积了以后，水都落到天下头一层楼上的天花板上，然后天花板还得重新换掉一部分，还得油漆。OK，就是说你经常每年或者每半年上去看一次，查一查情况。当然最好的还是。不是也不叫最好吧？你看这个上头里头还有人建议，就是说你这个上头用点，我当时的有一个暖气空调师，他就建议我，这个灌一点这个，就是清这个稀释了的那个bleach 也可以保持让它管道通一点，让它水及时的排出去啊，就是这样的。就是说你当你发现了这些问题以后。你也可以，这些小实际上都是小问题，你及时发现的，你可以到 YouTube 上去查一查，怎么样来 fix 这些问题，室内的很多问题都可以去 YouTube 上查到的。OK，所以这个是冷凝水引起的，你看是2020年我卖房子的时候，当时的这个一个其中的一个房子的这个问题。OK，所以呢，有些问题你自己可以那个一下，然后呢，这个我们的外设就是空调，它是在外头的哈。你的空调外头，你的有的是空调和暖气 combine 的一个设备，然后有的是就是一个空调的外设，这个 compress 它的外头。你看，这是我在小区走路的时候，我经常在小区走路的时候或者其他地方看，我就有意的照一些照片。像这些，你应该是绝对的要管一管的事情，因为你不希望你的空调这个设备里头，这个 compress 里头有很多树叶掉进去。你应该把它周围的那个，因为 builder 给你开发商给你盖房子的时候，他这些。
这些东西种的时候，它没有那个的，都希望你自己修剪的，所以你要把它修剪掉，修剪掉。这是我自己的一，这是我自己自租房哈，我这个种的是那个忘了叫什么，卡丁莲，所以我就把它留出一点空间来把它剪掉。OK，所以你这种情况，你一定要把它剪的修剪的干干净净，周围给它一点空间，然后秋天的时候。这样的话，树叶也就不会掉进去了。就是说，你的外设你也得维护。OK，除了这个呢，清理周围的以外呢，你外面这是我买的另外一个房子，它的外设就是那个 AC 啊，你看它脏成什么样子，你也经常要清洗。你 Home Depot 有一种专门清洗的那个卖的，你把它冲洗以后，上头洗一洗，自己洗。然后呢，你最。最最那个的话，你就用水龙头冲冲。如果你维护的话，它不会是这个样子的。这个就是说，他住在里头住了不知道多少年，从来没去管过这个事情。这个空调自从装了以后，那这个稍微好一点，但是这些地方你都应该清洗一下。OK，所以这个是空调和暖气的这个维护这个事情。那我们下面来讲一下 plumbing。OK，plumbing 呢？主要是哪些地方呢？我们首先搞清楚，很多人家都搞不清楚我们的总家里的总的开关在什么地方，水的总开关，还有这个有的呢是分开了，有的是一个。OK，等一下我会在图片里头告诉你。那热水器也经常会出问题的，这个然后外头那个水管呢，就是管外面花园的话呢，在冬天我们要把它关掉，水管也应该拿掉。然后这个厨房的这个。厨房那个 sink 就是那个水池下头啊，也是经常容易出漏的一个地方，就是这些常规的这些地方都要检查一下啊。那我们来看看 总开关，你家里你去买房子的时候，你肯定有一个验房，对不对？验房的时候，验房师也会告诉你你的总开关，水总开关在什么地方。有的房子就有一个里外都管了，有的房子它分开来的。你看这个，他就说。main 这个水 main shut off 就是这个是管室内的这个总开关，它这个是在车库里头。你看这是个热水器，这很 common 在车库里头的话，在然后这个是管house bib 就是管外头的啊，它有两个，有的分开来，两个只有一个。我就说有的呢，它在水那个车库里头的这个热水器边上，有的呢。应该在一楼，不会放到二楼去的。OK，在 closet 里头，像我自己的，我就在 closet 里头。OK，有的只有一个，有的只有两个。OK，那么你到冬天的时候，你这个水实际上应该把它关掉，就是那个管外面的这个水啊，关掉，因为很容易冻坏掉的。OK，很容易冻坏掉的。你看下一个上头，你看这个水管。冬天的时候把水管放掉，应该拿掉。你因为冰冻了以后，整个暴力了以后，有的时候造成的那个损失会很大，花多少钱也是要花很多钱去付那个的。所以到冬天，你把这个水关掉以后，把这个拿掉。OK。然后呢，还有一个经常容易漏水的地方呢，你的热水器。热水器一般平均寿命就是10年左右，那么它到一定的程度，它就是要出问题了。你看这些地方啊，很容易漏水的。那么热水器的维护呢？按道理的话呢，就是说每隔一段时间，比如说1年啊，什么东西，你把水头阀打开以后，把下头的沉淀放掉一点。但是大部分人都没做到，包括我自己。OK，好，这是然后呢，厨房这个是你看这个在漏水啊。OK，这也是我做防检的时候，我买帮人买房子做防检的时候上头的一个东西，很容易漏的。你看，特别是旧一点的房子，你把下头那个门，就是那个下头不是有一个门，一打开你就会闻到一股霉味儿。实际上它就是因为漏过水，所以呢，你也要经常下去查一查，看看它是不是这个是那个粉碎机、垃圾粉碎机就是 garbage disposal，OK，这地方很容易漏的，所以经常要看一看是不是检查一下漏了。要漏了的话呢，及时去修。那修理呢，像这种地方可能比较简单，你找 YouTube 上找这个，找点视频也能修的。很多人，我知道我们同胞呢，大部分同胞呢不 handy，因为我们从小没有拥有房子嘛，所以不 handy，OK，但是呢，你也做不了就请人做，OK。
那像就是经常看一看，OK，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水，这个经常自己可以注意的，也可以防止它出问题的。因为你一旦漏了以后，等漏了地上一塌糊涂了以后，你搞得不好，地板也得重新换过啊，什么都有可能，所以经常查一查。OK，所以呢，这是 plumbing 的这个方面的事情。OK，下一面呢，我们来讲讲其他的一些。就是我说归不到类里头去来的一些事情，我们来看看是哪些呢？一个呢，就是说家里的那个烟雾器和一氧化碳检测器，OK，这个 window 就是那个我们窗玻璃的那个漏那个 argon gas 那个事情，然后呢，还有这个我们的烘干机也经常会堵住，OK。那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新房子啊，新一点的房子呢，它这个两个都会有。就是一氧化碳，它是每个楼层都要一个。那你像这个就是烟雾器和一氧化碳检测器放在一道的。那新一点的房子现在都是这样的。那老一点的房子呢，它有的没有，那个时候不要求盖的时候那个 by code，就是说没有规定需要用一氧化碳检测器的。OK。那么如果老一点的房子，特别是大家有出租，很多同胞都有出租房，是吗？你就去买一个单独的一氧化碳检测器，很便宜，几十块钱一个，你就是直接往墙上那个电插座里头一插就好了。因为一个是安全问题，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安全问题就大了去了，对不对？你自己还是不管是你的 tenant，万一出了问题，那有的真的时候是吃不消的。所以，这是一个，就是这个你如果没有的话，你去买。还有一个呢？我也是在买卖房子过程当中发现的，这个 smoke detector 呀，就是这一类的，有的是他自己，有的是跟结合的一道的这个一氧化碳和 smoke detector 检测的一道，放在一道的这个，它过一段时间它电池用完了，老在哔哔哔哔的叫，你看，那有些人家呢实在嫌太烦了，他就把电池拿掉，把整个拔开来了，那实际上，因为他之所以装，这是安全的一个，这是安全。因素安全起见，对不对？你把它拿掉，你这不就在骗自己吗？是不是？把电池不去装，实际上去换个电池很容易。哎，所以呢，当你听到哔哔哔的声音的时候呢，就是告诉你要换电池了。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就应该去，实际上你应该家里买几个电池放在那里，你电池没有了就赶紧去装上去，那是安全问题。你自己的房子也是这样，出租房更是那样，因为到时候那租户来告你的话，你真是吃不消的。你看。所以这个来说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那窗户哈，你看这个窗户一用到一定的时，因为这个我们这个美国的这个玻璃窗户那个，它在那个玻璃的保暖靠的是那个两层这个玻璃之间那个有 argon gas，到了一定的时候呢，它那个漏气了，argon gas 漏掉了，漏掉了以后呢，是不是一定很严重呢？它也。不一定是很严重，就是说还能撑一段时间。那么，那你在买房子的时候，你肯定卖房子，你当然把它修好了，对不对？买的时候，买方肯定要求你去把它修了，也不太贵，你就把它去修了。这是除了就是不好看以外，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信息，我想 pass 给你的话，一般玻璃窗户的话，我们新买房子都有10年的 warranty。OK，当你发现这个的时候，你赶紧去找你的开发商的那个窗户的 warranty 那个公司，让他们给你换掉啊。OK，所以这个你也经常观察一下，它就是糊了。OK，就是很容易看得出来。那下面一个就是说，我们的烘干机是有一个出气口吗？时间长了。它那些乱七八糟衣服上的碎碎啊，什么东西纤维啊，什么都积累了以后，有的时候你的烘干机就不工作了，那你去找一个人来一修，来一趟就是100块钱可闷，对不对？怎么也花100多块钱，所以你自己注意一下，经常去看一看，把它拿掉了，一个呢提高效率，一个呢也省你的钱，所以这个也要注意一下，它都在外面的，在墙上的，你看。然后下一个我们要讲的是房子的外面的这个维护，OK，第一个讲的呢要叫 power wash，然后呢，grading 就是和 crawl space，因为我们大部分房子都有 crawl space，我一会儿每一条我都会详细的解释，然后 gutter 和 crawl space 之间的关系，OK，
这个 deck 的 paint 和 repair，然后还有其他的那个我们房子上的 wood trim，就是这个油漆和修理。你看，还有人家的房子可能是用的是木头的篱笆。OK，那你看看第一个 power wash，OK。这个呢，我觉得是我们可能同胞没有这个经验，没有这个经历。OK，我这个是在我们小区里头随手拉了一张照片。你看我们小区的房子现在应该，我这半边应该多在100万以上。你说这么一个这个房子起码有4000多尺，而且很漂亮的红砖，你说配上这个玩意，你说实在太不好看了，对不对？你这一点马相都没有，就是这个。你自己也看了不舒服，人家邻居也觉得你怎么这？我不知道这个住户是谁家啊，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这个每年或者起码是每2年洗一次。那么让人家 power wash 呢？那什么时候来呢？就是那个我们这边的花粉，那个4月份的花粉过了以后，因为花粉搞得到处窗户上什么都是，我觉得那个时候清洗呢是最合适的。那我觉得 minimum 就是起码2年洗一次，OK？那干干净净，你自己也舒服，别人也看了舒服。另外，你那个地方，这个墙啊，什么外墙啊，它洗的时候都要清洗的，OK？还有，它洗的时候，你也可以让它把 gutter 清一清，OK？我等一下会讲为什么要把 gutter 也清了，我等一下会讲，OK？这是要 power wash，这是我建议的。那我下一个讲的呢，grading 和那个 crawl space。我们北卡的很多房子都有 crawl space。当然，你的房子如果是 slab 的话，就不存在这个问题，也应该管，也不叫不存在，就没有 crawl space，但是这个问题也要管。grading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指的是你房子墙根和那个周围的那个地。实际上，那个是通常是一个花园的一部分之间的这一块要做 grading 的什么呢？就是说，你上面应该这个墙根那个地方，因为略略高一点，这样的话下雨的时候水就，然后有一个小斜坡，OK，有一个小斜坡，然后这个这是我自己的房子啊，我是特别注意。我原来不做房地产的时候，我就觉得那是个问题，所以我就一直管这个事儿，都有个小斜坡，然后这水要往下流，要往下流。OK，你看这边也是这样，就是说，现在很多开发商盖的时候呢，我对他们的 grading 也不是很满意，就是说，然后时间长了以后，那个土就慢慢的就跑掉了。OK，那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因为你下头后面它是 crawl space，你这个下雨的时候，或者你有的时候不管什么原因，有水多了以后，那水就倒灌到这个，很容易倒灌到这个 crawl space 里头去了。所以这个 grading 一定要有一个小斜坡。然后一般像新房子啊，我去做帮他们做房间的时候，我会注意那些问题，就跟他们说这个 grading 不好，你还得加点土。他们在过户以前，他们肯定答应，开发商肯定答应。所以你们自己买新房子的时候也要注意，那当然买二手房的时候你也要注意一下，看一下。当然你去检查一下了，crawl space 是不是湿的？要湿的话呢，要不湿，那么就是说水还没有进透进去，你自己进去以后就是注意一下，弄一下。OK，所以这个 grading 很重要，就是说这个水不用淤水，不会淤水，然后呢也不会倒灌水，不淤水的话就水就不容易倒灌到 crawl space 里头去，所以这是 grading。OK。然后，这个是这个 crawl space，我们刚才说过了啊。我们刚才提了一些哈，这个 crawl space 呢，它那个水呢有几部分容易进去。刚才我说的 grading 是一部分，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它这个房顶上的水不是从 gutter 下来，就是这些地方就叫 gutter，对不对？都有 gutter 下来。刚才的中文叫什么我都不知道啊，对不起的。这些都是 gutter。那 gutter 下来，它就把水从房顶上引走了，OK，引到外头去了。那绝大部分开发商，他就给你放一个这个。那这个东西呢，特别容易跑掉，因为它是塑料的，OK。那么你一不注意它就跑掉了，所以压块砖头上台，使得这也是引水嘛，对不对？引水。然后你想，这个房子就是我刚才看的那个，给你们看应该洗的那个房子，你看。他这边过来的话，我觉得这个位置，这个也应，这个
这也容易积水的，你应该引一根管子。OK，那怎么引呢？哦，还有这种情况，就说也是 build 盖的时候就这样的，你经常要注意一下这个地方的水，这个管子和这个地方是不是脱开了？这实际上它是把也把你引水引到更远的，就是外头草坪上去了，你要注意一下。OK，那么像刚才那个情况，我就说那个水引不走，我是因为我是为了万无一失，这是我自己的房子。我是这个事情都我自己弄的哈，那个我们家那个没有兴趣，所以都得我自己弄。那个他就我就去买了管道来，我就整个把它引到外头了。这个我把它引出来了，因为太靠墙根了，我要保证我的 crawl space 里我一点水都不要进去。所以你这种管道几块钱一个，你到 Home Depot 去买一个，就是放在那里。这样的话呢，水往引走了，你 crawl space 就让它保持干燥了。OK。这些事情都很容易做，就是你稍微留心一下就好了。喂，然后下头一个是讲油漆，在家里啊不是外头哈，有木头的地方都需要油漆。那北卡这个地方呢，夏天它比较热，一般2年3年怎么也得油漆一次了。你想这个尽管看起来还没有太糟糕，但是这个就需要油漆了。你看，那油漆呢，现在你也知道，你们也知道，这个什么东西都很贵。所以，如果你自己愿意做的话，就自己做。那请人的话，那就请人来这个把它油漆了。2年3年一定得油，因为我就是看到很多房子，它从来没有油漆过。那从来没有油漆过的木头烂了以后，你到时候全换掉，那换掉的成本就高得去了，是不是？一般呢，就是像这种，这个是阳台哈，阳台这个平面的部分。很容易，就是2、3年就得油漆一次。像直的地方，就是不平的地方呢，那个，好多年可以，因为它不容易积水嘛，所以可以多年都可以一次都没有问题，多年漆一次，可能5年、6年都没有问题。OK，然后还有很多，我现在没找到一根木头的栏杆破烂，就是很烂需要那个的。这个你像这些木头的地方，2、3年都要油漆一次的。都要油漆，OK，你经常要看看这些油漆。说实在的，自己做也都是完全可以做到的，就不费时间，不是不费时间，不会费太多的时间，都可以自己做的。那像这种情况，我肯定要建议你自己做。你等木头烂了以后再重新换掉，那个工那就成本就大了，对不对？然后这是一个这个窗户边上，这个房子是很比较糟糕的一个房子，去年帮人家买的时候。那个找的照片，你想就是说，凡是我就说的，凡是有木头地方，你像窗户，这个地方有木头，如果你老油漆的话，你经常油漆的话，这个问题就不会出现。那你现在这个地方，你这条全都得换掉了，哎，那还有那个房顶这些地方哈，上头就是 gutter 那个边上，那下头它也是木头，你也得经常看看，要油漆。然后呢，长期假定你正好买了房子，长期没油漆，那你木头都是换掉了，那换掉的好几千块钱。你这些地方高层油漆不安全的话，你请人油漆啊。来，然后还有个篱笆哈，好多人家的木篱笆，哎呀，我看了真是，你看这个多么难看呐、啊！你做木头篱笆的话，你得油漆，也得油漆，因为它在外头日晒雨淋啊，特别特别的容易，就是这个油漆就掉掉了。所以你说这些拿掉也让人家来拿也费钱，OK，放着也很难看。所以你如果你是木头篱笆，或者你买了房子正好 happen 的是木头篱笆，那你得油漆，OK。我自己呢不喜欢木头篱笆，我喜欢铁的，或者买 vinyl 的也比这个好，我觉得是哈。啊，所以这个也得油漆，这都是我去看房子时候找的哈，来。然后下头来讲那个白蚁和 termite 和 pest control，OK，那因为我们说过了，南方这个东西就必须得管。你假定在北方，现在我原来在北方住都没这些问题，OK，那你那个白蚁呢？我们因为我知道同胞很多喜欢买新房子，买新房子的时候呢，这个开发商都给你处理过了，处理过了以后，一年每年他你可以买保险。花个100出头，125块钱，不到150块钱嘛。他来给你检查一遍有没有白蚁。他实际上检查的时候，也就是地下室啊，不是 crawl space 和
车库检查一下。实际上，你自己也能检查啊。我等一下告诉你，你看什么。那他如果你的一个房子正好 happen 的发现了白蚁，好多年也没有处理了啊，或者没处理，你觉得想处理一下，那处理一下的话，在 initial 的处理的话，得要花个前几年便宜800啊什么，可能要花1000把块钱吧，我想 OK。所以我觉得呢，白蚁这个，假定你别人处理过了，你每年去买保险呢，我觉得还是值得的，因为你等有了问题再来处理呢，白蚁因为对木头的损害很大嘛。等你发现的时候，肯定已经问题比较严重了，这样的，所以我觉得还是建议弄一下。就我就说的，你处理如家人，如果是新房人家处理过了，那么1年以后你每年去 renew，如果没有的话，你请人来处理一下，然后每年 renew，每年去买保险，他1年回来查一次，5月份的时候，OK，pest control，那就是说，因为我们南方嘛，就是家里什么虫子啊，什么也很容易爬进来。尽管你的房子也挺新的，但是那个蚂蚁啊，什么它很能钻进来啊。那么还有一些什么，你怕院子周围有些蛇啊，什么东西？实际上说实在的呢，我呢到现在，院子周围倒是没发现过毒蛇，这种菜蛇经常是发现过的。那我等一下讲一讲怎样搞那个什么哈，这个是白蚁的痕迹，OK，这是很严重了，房子也这也是做买卖房子过程看房子过程发现的啊。它白蚁的话，它会有一个管道就爬进去，爬到墙里去了，从水泥里头它也能爬的啊，它也能爬的。所以你比如说平时这个车库里头，你可以看看，就说。是不是你能看到的地方有没有这样的小的一点点，就是白蚁走过的那个土不一样的，它就是你可以看一看。那我是还是建主张，就是说你让人家来查一遍每年，OK。那这个 pest control 在像 Home Depot 啊这些地方哈，它是有各种药，就是这种药来卖的，你就每年到春天，我们家每年到春天。管什么乱七八糟的，还有蛇啊什么都在里头的这个管的，你就周围沿着墙根撒一圈，我觉得也有帮助。OK，到 Home Depot 都可以去买，还有防蛇的啊什么东西，你都可以买。买了以后呢，你家里就是防止它跑到家里头来。OK，就说，那当然你里头比较严重了，你应该找。你可以找 professional 来，假定已经发现了有什么蚂蚁啊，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你跟他来，让他那么来处理，处理一次就是几十块钱，他会处理，他可能会连续处理三次吧，不太贵。OK，这就是我刚才已经说过了的。OK，那我们接下来再讲什么呢？假定我们来讲这个，就是那个草坪的维护啊。草坪的维护呢，我觉得我们同胞，我就开始就说了，他不知道要做什么啊，看见人家的草漂漂亮亮，院子漂漂亮，他不知道做什么。实际上，第一个事情，那个 mulch 就是木碎碎啊，每年都要铺，而且你不要去买那些生的木碎，就是说有的人家砍树弄下来很多东西，OK，你去拿了以后，你可以拿。但是你不要放在墙根那边上，因为那种没有处理过的木头很容易长白蚁的。OK，你就去买，到店里去买去。OK，你像 Home Depot 的 Lowe's 每年，春天的时候吧，今年不知道开始没有，它那个10块钱5袋，那个实际上挺便宜的，我觉得买来哈。Mulch 也是这样的，你一年铺一次，或者2年每隔1年铺一次都可以的。OK，这个。还有呢，这个割草，割草，我想大家自己都会割，OK，都没有问题。但是你想，你如果是冬草的话，那你每个夏天每个礼拜都要割。那么你像 Bermuda 啊、Fescue 2、3个礼拜割一次都没有问题。割草，我相信大家都没有问题。但是草坪的施肥和这个除杂，我相信大部分人自己做不好。只有专业的人才能做好。那个，我等一下可以给你几张图片看看啊。还有 aeration，打孔吧，就是草坪打孔吧。那冬草的话，就是 the fescue 的话，它是秋天打的。夏草呢，就是 Bermuda 和zoysia 的话呢，它是春天打的。但是实际上，它们
就是这个做 landscape 的人说，因为 Bermuda 和 Fresno 的那根系非常发达，你不用去打它。所以我打过一次以后，后来就没再打了。如果你要想打的话，夏天打。OK，春天打，说错了。那我们来看看啊，就说 put mulch 这个事情啊，也这个，你看，你看这个房子的 mulch 铺得漂漂亮亮的哈，为什么要 put mulch 呢？一个呢好看啊，像我们人要搞得整整齐齐，这是一个道理。OK，一个是好看，另外一个关键是什么呢？它保湿。OK，铺在上头保湿，还有呢，一定程度的这个防止杂草长出来，到一定程度啊，它实际上厉害的还是要长的。还有再有一个，它这个这些树这些碎碎烂掉了，它就变成肥料了，它是养土的，养树的。OK，那你看看这个，也是我随手我走路时候照几张。你像这个，你说这个100多万的房子，你这玩意多难看呐、啊！他就是我估计他们从来没铺过 mulch。OK，那你当然铺 mulch 以前，你这是前院嘛，一共一点点 space，你就把院子这个花园里头的草啊，扒扒掉以后铺点 mulch 进去。那么这个 mulch 呢也是这样，我觉得你可以每年铺，当然很好，每隔一年那你就铺厚一点，每隔一年铺，我觉得也是可以。我有的时候自己的就偷懒，每隔一年铺，有的时候每年都铺，铺了以后就是说，不光是好看。这是对维护你这个这一块的植物，它是有这个维护起很重要的作用。OK，一个是保湿，防止那个杂草长出来，还有一个是它烂掉以后它就是肥料。OK，所以这个 mulch 这草坪这个 mulch，我觉得是自己可以做，你不用花钱。那当然，你愿意请人做是很好了，都没有问题了，对不对？那。草坪的除杂，你看这个是我今天早晨在外头走路的时候照了2张。OK，你说我再说一遍，我们这边的房子都是100多万的。你说这家人家的，你看他花了那钱，这里搞得漂漂亮亮的。那你这些，而且他几年了，我就注意他几年都是这样，都是野草啊。他种的是 Bermuda 这些野草把那个草就 take over 了，它没法生长了。你看自己弄不掉的，你只有草。找专业的公司才能弄好。那这家，你看全是野草，全是野草。你看看，我就看着都痛心呐、啊。我要家庭在他隔壁卖一个房子的话，你说怎么想呢？人家买方，你说怎么想？这是隔壁怎么这么糟糕呢？他都不打理，是吧？所以我就说，像这种维护这种东西呢，一个呢是好看，对不对？还有一个呢，咱们入乡随俗。这跟着人家的规矩，这跟着那这个不一定全是中国人啊。我就是说造出来，就是说我们，我特别觉得我们作为自己同胞嘛，我觉得，哎呀，我们把自己的事情搞得好一点啊，就是让人家也不要觉得，哎呀，怎么这样呢？就是不要让人家有这样的想法。当然搞得好漂漂亮亮，不自己看了也舒服吧。请人除杂和施肥，实际上一年就是花个200-300块钱。300来块钱上下，他一年来，6到7次，就是说，他真是不贵。然后他一来就非常见效果。当然搞到这个程度，什么时候见效我就说不准啊。我自己，前院啊，我后院没人请人弄，因为我后院要种菜嘛，我就不愿意让人家施这个药去这个影响到我的菜地。这菜地里，我自己后院的院子，我的杂草也没那么多，我就手人工的去拔的。但是施肥是我自己施的，我们自己施的。那前院我就请人弄了，因为我觉得我要搞得好看一点。OK，所以我强烈的建议呢，你除杂如果效果不好的话，那你就请人，花不了多少钱，几百块钱的事情，就是割草你可以自己割。OK，所以这个院子的这个除杂和这个，施肥呢，还是请人更好一点。你看，那下面来讲讲花园这个前院和后花园。我刚才开头就说过了，这个种花后前后园的花园本身就可以讲花雕我可以稍微细一点的话，我可以讲一个，就是专门做一个讲座。这个呢，我就是从 high level 讲一讲，就是简单的讲一讲啊。那么。这个剥削啊、劝嘛、这施肥啊这些东西，然后种花，这前院种有哪些建议，后院种有哪些建议？OK，
那么还有就是讲哪些花我不建议你种的，OK？或者是哪些花我建议你种，哪些花我不建议你种的，OK？那我们来看啊，这个第一个是我们施肥，OK？你看这个是两个房子，这个两个房子是同一个时期盖的，这个房子是施肥，每年施一到两次，施一次肥的，这边是不施的，你看差多远？就施肥和不施肥差多远？那我等一下会讲，我们应该施什么肥啊？就是，就差得很远，对不对？你看，这个是种的一样的这个植物，一样的 bush，这边是施肥的，这边是不施肥的，你看差多远？你看，因为我知道这两个房子嘛，所以我就随手照了几张相。你看，那么施什么肥呢？你就是那个最容易啊，你当然你有。你愿意的话，最好更好的话就是你只管去买那个有机肥料啊，或者是那个土的那种，就是 compost 那些施进去，当然是最好的。但是那些东西实在太费工吧，就是说又费力气又费钱又那个什么。那这些植物呢，因为这些部分你不吃嘛，无所谓，所以呢就去买 ten ten ten，OK？你像我的前后院，我买一袋可以施两次，用两次。以前涨价以前就10多块钱，现在20几块钱，但是20几块钱也还是可以了。就是你可以用两次嘛，你就用那个手抓一把。秋天的时候，现在春天是也是好时候，秋天或者春天，我建议你试一次吧。试两次的话，我就长得太疯狂。我原来自己一年试两次，我发现长太厉害了，我现在减成一次了，就拿手抓一把，就这么撒一撒，就撒一撒就好了。你看，你的花园里头也是可以这样做。那种菜呢，当然我想大部分人都要用有机肥料来种菜的，对不对？啊，但是这些东西都就可以这么做，哎。那么种花啊，前院的花啊，那就是说你前院你如果要种花的话，这是我的第一个房子在外州的，我每这个地方每年都换花的，这 impatient 就是你要种前院要种的话呢，我建议种一些 annual 的花，因为它开从像我们这里从一直5月份开到冰冻，非常漂亮，它一直开的 annual 的花。OK，那么要根据你的情况还有路痴不痴啊来种。OK，这个是就是我前院的花，这个我每年换啊，我们邻居看了以后非常是赞赏，非常非常的赞赏。OK，然后呢？你还可以种些盆种的话，你要喜欢的话，种成那个篮子里头吧，就那个可以挂起来的吧。你要喜欢种花的话啊，那么这个花呢，说实在的，你前院呢，我觉得是 minimum 就起码吧，你不种花的话，就给它打理的整齐一点，因为不是人人都能种得了花的。你看，所以我就是说，如果你喜欢种花，那么前院种 annual，那后院呢？可以种 perennial，这是我自己的后院，前2年造的，种的 perennial 就是多年生的，因为你要前院要种成多年生，让它保持整常年开花的话，半年开花的话就很难搭配。OK，除非你专业的人给你设计。你看，这是后院种花，那么哪些花我不建议你种？为什么呢？它非常的 invasive，就是非常非常能窜，窜得一塌糊涂，你想不要都很难弄掉的。OK。你想这个是金银花，你要后院有了一棵以后呢，爬的到处都是，你想弄都弄不掉啊。金银花闻起来很香，也可以，泡茶喝，特别是老广，他们特别喜欢这种花用来泡茶。OK，这个紫藤也是超级超级漂亮，它也很能很能繁殖，除非你的后院很大，你愿意让它去爬去。OK，那要不然的话，这两种我都不建议你。OK，下头还有这个 daylily。有 daylily 有不同的种类，就是金针呐、啊，有一种橘黄色的金针，那你要拿掉哈，种了以后它特别特别能窜，种了以后拿掉那是费牛劲的。所以你喜欢种 daylily 的话，那种些别的品种的 daylily。OK，还有好些品种我一下子也找不出来，但是我看到我就知道哪些不应该种的，像这个evergreen，它也是爬墙虎，这种东西呀、啊、窜起来也是非常非常能窜的。我也不建议你种，因为你要拿掉的时候，就拿不掉了。还有你种在院子里头，
我们南方有蛇的，万一爬在蛇这里头怎么办呢？所以我不建议你种这些。那还有一个我刚才没说的，就是假定你要种花的话，哈，你每棵花之间都要有点空间，哈，一个是给你维护，另外一个呢，万一有条蛇什么，你不就看见了吗？那个只有点空间，你可以维护，你可以施肥啊，想干什么？所以你不要密密麻麻的种，OK？那这个是我所有。今天要 cover 的东西，那现在我们就来回答问题。我看那个微信，我看那个 chat 里头有几个问题，第一个是我看啊，对，第一个是就是车库卷帘门，就是问这个大雨过后容易卡住，如怎么保养这个门？车库门大雨过后的保养，怎么？那哪个车库很旧了吗？不应该呀。哪位朋友可以把它静音了？把静音拿掉以后说，因为你如果车库门关不上，那个门那个地方应该是出了问题了，对不对？那你要检查一下，你两边不是有 sensor 的吗？是不是什么地方卡住了？什么地方一个 sensor 被东西挡住了？那个问题实际上常有，但是你是下了雨以后关不上。我这个真还是回答不出来，我不知道什么情况。就像这种，我觉得就可以找专业的要问一问，对，要找专业的问问，就或者是 YouTube 技术问上题，看，就是那个技术问题比较深的技术问题，我答不出来，因为我也不知道细节，说实在的。那下一个。对，下一个就是问，就是怎么来 fix 这个 Windows Serial Linking Problem，就哦，是这个漏这锁，个实际上这就是把玻璃换掉。一次性解决，换掉，更换，把玻璃换掉，不是把窗户换掉。就把玻璃换掉，把这对个。对对，哦，刚才我看到卷帘门那个事情了，声音大，那我可以回答，就是说你那个 Home Depot 它有那个润滑剂的，你可以去喷一点，那可能那个链条太老了，喷一点你可以试试，试了不工作你再去找人，对吧？他说那个车库门那个声音很噪音很大，那。你去买那个，你到车 Home Depot 去问，你就说我要链条上声音很大，我要买什么，他们会告诉你喷一点，不润行你滑再去，剂，对，不行再去问，那不行再去找专业的，哎，黄老师，我刚才那个就是 Windows Sill 那 leaking 的问题是我问的，我就想说换玻璃，自己能换还是要找人换？怎么找人的？怎么找人？就是说。我认为要有人有碰到一个人说他自己会换，我不知道怎么换，我觉得应该找人换起来呢，也不会玻璃加在一起，一个 pan 就是一块啊，就几百块钱的事，两三百块钱的事。有一个公司我常用的叫 Rice Window，好像是叫 Rice Window，Rice Rice 就是 window，吃的那个米的 Rice Window，Rice either 是 Rice Glass 和 Rice Window。OK，好，谢谢，然后再不行，你还可以到时候加我微信，你再私信给我。我有好两个，嘞，另外一个我记不起来，因为那个 rice 那个好记，所以呢我就记住了。另外一个我记不 Rice 起来 glass，把那人发过来，好，，rice 谢 glass 谢，哈，OK，谢谢，好，对。下一个问题就是这个 crawl space 下大雨有水怎么办？哦，那下大雨有水，那你如果有水就已经，你这个得找专业的人来弄，你得重新，因为引起水，首先你得找到是怎么引起的水，你要找专业。我刚刚上个礼拜带人看个房子，他找了专业的人弄也没弄好，这个找专门有 crawl space 那个 specialist，你已经漏了水的话，那你先把他找来，是怎么引起的？OK，那里头的水得拿掉，得处理掉，OK。然后看它严重的程度，对，所以就刚才我说的那些措施，你自己不管任何 regardless of that，就说不管怎么样，你都应该去管一下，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些事情。OK，对，每半年要看一下，对，你要找专业的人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引起的。那刚才那些是我说的是防护措施。OK，如果已经出了问题，得专业的人来管。对，下一个是不是也是这样？就是说，空调发现铁盘有冷凝水的时候该怎么办？有冷凝水的时候，你这个管道可能排冷凝水那个管道可能是堵了，OK？
你先试试加一点，我看，我有一个technician 跟我说，你每年都加一点，就是稀释了的那个 bleach，然后我看，有一个就是专业的人，他说你也可以用稀释的那个酸，就是那个我们用的白醋稀释的酸里头，我刚才不是有一张图片吗？就倒点进去看看能不能通。不通的话呢，你首先如果水多的话，你首先自己赶紧去把水舀掉它，省得它溢出来。OK，你可能通了以后，你要看一段时间水有没有在。实际上那个都夏天才会问题严重起来，你都夏天注意观察一下。如果问题没有严重起来，可能你自己已经把问题解决了。假定还在那个的话，你还要叫那个专业的人来，因为他有可能就是说你的那个漏。那个冷凝水是从 coil，就是那个冷却的那个管道上流下来的。那你要去让专业的人查查是不是 coil 也出了问题了。所以你先看一下，如果有水，现在就赶紧把它舀掉。哪个你也知道吗？直接去舀掉以后，然后用点那个，你看看 YouTube 上也是怎么说的啊。我是这个可空调的人告诉我，你就用那个管道去。冲点水看看通不通，实际上那个管道意思是通到后面的外墙，墙外面你看到水会流出来的，是不是堵住了？OK，最关键的你看看，那有可能要人家来查一下，就是说你做了这些事情以后有没有问题有没有严重，再没有严重起来的话，你就可能 OK，要还是有的话，那你要找专业的人来喽，来看。对，因为美华姐是这方面的专家，有这个听众就问白蚁需要买什么保险？如果家里出过白蚁，以后会不会影响卖房的价格？是这样的，白蚁呢，保险呢，就是说，它保险是这样的，你如果一直没买保险的话，它不会把保险卖给你的，OK？你要让它来处理过一次，相当于，你要让它处理一次，然后再延。你像我最早我也。那个时候我还不做房地产经纪的时候，我也不懂。我从外州过来十几年以前，我就是漏掉了一年，就第二年没有去买。然后第三年想买的时候，他硬是让我把我当时房子也新的嘛，他让我把前一年的补上了以后，因为才处理过一年嘛。如果你好几年你都一直没有买保险处理过了以后，他不会卖给你的，他一定要给你 initial 个一个 treatment。他查以后，initial treatment，然后再去买保险的，就因为他要不然的话，他要亏本了。假定你有他没法判断你是不是应该已经有问题了，对不对？有了问题再去买的话，那你就他不就是亏了，对不对？他 initial 处理一次，我估计要1000把块钱，以前是800块钱，以前没有什么东西都没涨价的时候就是800来块钱，现在有没涨价我不知道。所以你要假定一直没买的话，你要让人家 initial 处理一下，这是第一个哈，然后再买保险，每年买。OK，你看我自己现在的125块钱，快一年。然后你白蚁出了问，有了白蚁，将来影不影响卖房子？它是这样的，有了白蚁你赶紧让人处理。也处理好了，你在卖房子的时候，你可以告诉别人，就说卖房子 in general，你告诉你的信息disclosure 的越多，对你越安全。你告诉人家这个房子曾经有过白蚁，但是我们处理过了，那他也会来查的呀，他会找买方，就是你是卖方对不对？买方他也会找房检的人来查，找白蚁的人来查。如果房子当时白蚁很厉害的话。那它会有痕迹留下，把一假定把房子损得很厉害，它会有痕迹留下来的。所以你就出现过白蚁，你就让人家处理，你就如果已经出现过了，你再也别去省那个钱了。OK，再别省那个钱，你就处理了以后，每年让人家查一遍，就这样的，这样就安全，不应该影响卖房子。就是这样做到很坦诚的话，就不至于那么被动。越坦诚越好。你相反，你不告诉别人，到时候人家发现了以后，人家倒过来告状。老美可是爱告状的很啊。另外就是有听众问这个，就是 fireplace 没有用过，这个还用定期来处理这个烟囱吗？我不知道它是老的还是新的，就是房就子的是，年龄。对对对，就是说以前的老房子，它的 fireplace 是真正的 fireplace，就是烧木头的。OK，那。新的房子，你现在烧煤气的都是烧煤气的，实际上也没有什么问题。以前我们在买卖房子过程当中，fireplace 有问题的通常是一些老，就是
以前用的老房子用的传统的fireplace，就是烧木头的那种的烟灰就很大，实际上它是用来取暖的。我们现在的 fireplace 是一个装饰性的东西，可能像我们家，我就 Christmas 的时候用一下，那个不应该有，因为你想，所谓要处理不就是烟灰多了吗？你上那个煤气没有太多烟灰了。就是不用怎么处理这个是吧？对，就是前提是他的房子烧的是，就是说那个 fireplace 用的是煤气啊。如果是木头的话，那你要让人家来查一查是不是有问题啊。Cassie 问的这个，我觉得刚我是认真听讲了，金银花串的很厉害嘛。这个刚刚老师讲是串的比较厉害，是吧？是非常厉害，很能对，串。我就你。想这个问题是我问的，我就听了一耳朵，我就想 confirm 一下。另外，我再问一下，那个狗集会串吗？狗鸡也能窜，但是不像金银花那么窜的那么厉害。金银花那个藤太厉害了，狗鸡窜呢，它就周围那一块一个 cluster 那一块窜。OK，那还好吧。但是我建议你要种的话，你别种在前院。我看有朋友种在前院，哎呀，太难看。我一看到前院人家的花草不整齐，我就难受。OK，不管是不是，我都跟的在房后子院。跟我有没有关系。那 OK。我是两个都种在后院，但是我不大去，我就听了一耳朵说金银花串的很厉害，那是不是我要挖出来？很难挖干净哦。你如果后院大的话又无所谓啊，你让它去窜去吧，树林里头让它去窜去吧。假定你就是说你如果金银花你没有希望它窜很厉害的话，那就不要种，OK，那就我是就这样 confirm。的啊。它的藤可能爬了，OK，谢谢你啊，哦哪里？不客气。对，接下来一个朋友就问，草地上长了绿苔藓，有什么办法来解决？那找绿苔藓是因为那个地方晒不到阳光，我觉得是你还是找专业的人来吧。我说实在的，我因为种绿苔藓的地方通常是阳光不够，它才会长的啊。你这个找就潮是那湿，个，找那个professional 就是 landscaper，他们不是 landscaper 那些人有一部分是专门管你的院子的除杂呀、花园的设计啊那些。那有一部分 low level 的就是割草的，你不要去问那割草的，你就去问专业的那个专门给你除杂、施肥的那一类的 professional，landscape 来，你问一问吧。我真还没有碰上过这个问题，说实在的，我没有答案。但是那个问题是因为你家里你那个院子里阳光线不够。另外一位朋友问，就是二楼是铺地毯还是铺地板，哪个好？那当然地板好了。就是说个人的 preference 啊，如果你的房子整个全是地板的话，你卖的时候肯定很抢手啊，就这么说。那还有自己的 preference，有少数人他不喜欢地毯，不喜欢地板。要我自己的话，那肯定是看到全地板的房子，它肯定好舒服嘛，对不对？还是 preference，但是我想大部分人 prefer 地板，就这么说吧。就是从售房的角度，也是全是住地板，房和对和自己使用，因为好打理嘛。是的。对，有一个朋友问，就是当然这个估计是他不知道这个 crawl space，他说这个它的用途是干什么的？crawl space 的用途哈，它是这样的，就是相当于你把地基抬起来一截，有地暖嘛，冬天对不对？你下头有一截地暖，OK，然后冬天夏天都有啊。冬天有地暖，夏天那个什么，你不会叫它就踩在你假定是slab，那 cross space 对应的是 slab，你踩上去冬天你就感觉踩在地上，你非常不舒服。OK，你 cross space 的话呢，你感觉下头有一些，就是说踩上去你感觉你没感觉踩在地上，它因为下头有空了一截 support 呢，有冬天有地暖，夏天也凉快的，所以踩上去舒服。然后有那从盖房子的角度，crawl space 和非 crawl space 的话和 slab 的话，价格会有个两三万的差距哦，取决于你房子的大小。就是说有这crawl 种，space 的房子贵，就是说一般贵一点的房子都会改成 crawl space 的。那常常 slab 跟 chip 连带。
一道，通常这样。那他现在开发商也越来越，在我看来也越来越不像话。七八十万、八九十万的房子，他也在改成 crawl space，这让我非常生气。但是也没办法，就是 crawl space 的房子贵。嗯，就像海边的房子也是要挑高一部分，就是起哦，这那个海边挑高是因为他防防潮。发大水的时候的淹到是还不完全一样，嗯，就是另外一个有一个朋友问，就是我们新买的房，密闭的空间，为什么经常就是房间会有灰尘？哦，那灰尘它很小，可以从窗户里头钻进来啊，然后家里的东西它自己也会产生一些灰尘吧，我们这过程当中，这是一个 good question。但是我想是从外面进来的。你像我们跟中国比吧，在中国你一天不抹灰，你就觉得根本就不行，或者2天不抹灰，那个灰尘它也不是从门里进来的，是从窗户里钻进来的啊。对，那我们美国这边空气干净嘛，主要还是从空气里头钻进来的吧。嗯，有一个朋友问，就是春天以后呢，室内会有一些小飞虫，该怎么解决？尤其是哦，bathroom，就比较潮湿的地你方。说的是果蝇吗？还是其他的？我不知道，因为小飞虫里头有一种是果蝇，就是说你家里有烂水果啊，或者有一些蔬菜烂啊，什么东西很容易产生的小飞虫。那像如果是那种的话，你可以买一种 stick 黄颜色的，你插在那个，比如说花盆里头，它那个插在附近。那个飞虫就上去了，它就把它粘住了。那其他的小飞虫我不知道，我见过的小飞虫就是果蝇，就是因为你家里有水果，有一些，你比如说香蕉，不是香蕉，菠萝，菠萝放在那稍微放一放，那个小飞虫就过来了。果蝇它我不知道怎么来的，是自己生产出来的，不是来它就飞过来了。那花盆边上常常也会有，那你就小插那个。我 Amazon 上有买，就是 stick 小的黄的，插在那个花盆里头，你看会花盆上会，我有占有很多小的那个小飞虫的，其他小飞虫我不知道。嗯那样子的，我这个问题是我问的，就在那个 master bedroom 里头，它好像就是我也不知道，有人说是从那个下水道上来的，或者是从窗缝进来的，有的时候就是那小飞虫嘛，就可多可多了，我也不知道怎么，我也买Baker，我也买了那个，确实能粘，但是。我觉得好像这已经有2年，我这房子有8年了吧，新房子，但是现在就是已经有2年连续每年都是这样。今年我看看怎么样，我也不知道。你的房子潮湿吗？就是地洼吗？低不吗？低不低，我的房子很高的，很高的。然后的话，我就不知道它为什么呢？Master bedroom 确实是在阴面儿，它是不是从阴面怎么进去的，我也不知道。那只能说是从窗户里头钻进去的了，可因能为是我，窗户啊，有那小飞虫，哎呀，太讨厌了，看的。我来插一句，就是说，如果你家里养花的话，我原来家里养花那个比较湿，就有很多小飞虫。后来我就尽量少加水，就给家里养的花尽量少加水，保持它比较干燥。然后，对，再买一点喷药。就在那个，哎，我忘了，这都好几年前，就买一种喷的药，把它在那个土壤周围撒一遍就好了。哦，好，好，好，谢谢啊，谢谢，你的丽丽，你的朋友在哪？Home Depot 买的吗？我是在那个 Amazon 买的，我好几年了，我都忘了，就是说在哦，Amazon search 一下，它就专门就是杀室内的那一种小虫。哦，就喷到土里，就喷到你养花的土里就可以了。哦，谢谢，又长了小知识。对，这相互学习，相互学习。谢谢。下面这个朋友问的也是我想很多大家都很关注的，就是有没有美花姐推荐的水管工啊、handyman 啊，就是帮我们推荐一下，因为你经常用。当然，水管工呢，我用那个叫 Carey Plumbing，我觉得他们的价格比较公道，就叫 Carey Plumbing。这是一个公司，是吧？这是一个公司，他们我觉得他们不错，我用了很多年了。我们公司的人也用它，然后朋友问的话，他们我都给他们推荐。
他们都可以。handyman 呢，我必须实话实说，老得换。就是说我原来用的一个老美也挺好的，OK，结果他退休了，然后呢，如果住在 Chapel Hill 他们那边呢，我觉得金师傅不错。他金会师做傅，很，金师傅不错，那个，我想很多，你问问 Chapel Hill 的人就知道了，金师傅不错。那住在 Cary 这边，金师傅有的时候也过来，但是我觉得也挺远，挺辛苦他的。OK，金师傅什么都会做。其他的哦，还有，阿蔡师傅，阿蔡师傅也不错，我也用，最近用的也不错。原来有一个挺好的，但是人家退休，我就不推荐了。所以这个两个我可以，你们阿蔡师傅哪都做，就他叫，我看看我能不能打在里头对，可以打在上面。啊，我再把他电话找出来。阿蔡师傅他的，蔡啊，你们记得再问吧，我一边来找。对，这个朋友问的是外墙是 vinyl 的，底部有几个破洞，需要是整条换掉，还是把洞补起来就好？整条换掉，整但条是换他掉，说他找了几家公司都不做这种小事，就是这种。那只能找哦，handyman 是吗？就是找个小的，那就可能那就自己补吧，因为我不知道你应该让他看看你怎么会坏掉的呢？就是说你的房子多老了？这个朋友是个 iPhone，哦，OK，那个是这样啊，我正在打，我那个我呢，我不会，我在计算机上敲中文的很难，很慢很难，OK，我就写成英文了哈。蔡师傅，739-9906，OK，蔡师傅的电话是979-739-9906，OK。我送出去了，阿健师傅挺好的，OK，金师傅，我想你们都能找到他 Chapel Hill 那边的人，OK，那现在下一个哦，Vinyl 那个哈，那你就在 YouTube 上看看自己补吧，如果人家就一两条不肯补的话，另外你要问看看他是周围有没有别的让他一道换了，因为这个问题也是在买卖房子过程当中常常碰到的事情，但是至于怎么补法我不知道，你看看 YouTube 上找找有没有方案吧。先自学，就是有没有推荐 Crown Space 进水处理的这种公司？我眼下我没有，但是我能找。眼下的话我没有，但是我在我的spreadsheet 里头有。你现在常用的人呢，我的手机里头就有。Crawl Space 我不知道怎样给，到时候我派谁要这样吧，谁要加我微信吧，我到时候我送可不可以？这样可不可以？可以，对，上面那个就是蔡师傅的电话。哎，我上头那个人在问我写上去了，写了 Mr. 蔡，因为我手机我在计算机上我中文敲不出来，对不哦，你起。这样，你把那个电话再跟我说一遍，我现在再敲一下。979-739-9906。99906。好，另外有一个朋友问，有没有推荐 RTP 地区买蔬菜苗的 nursery？这个我不知道，这个 home 这样，蔬菜苗要取决于买什么蔬菜啊？那现在呢，你想假定种点生菜啊，broccoli 啊那些东西，Home Depot 都是 Lowe's 都有，然后你到夏天的时候，实际上 Home Depot 的西红柿啊那些东西都有了，青椒，我建议你这个种菜的这位朋友，你到Raleigh 的农贸市场去买，它稍微晚一点的时候，它菜苗很多的。它西红柿、茄子、西葫芦、连杭茄的茄子苗都有，所以农贸市场去买。那 RTP 这边，我相信啊，我们自己，因为我自己种菜种了，我来美国种到现在了啊，我们都是相互分享一下、share 一下的。要卖的话，我觉得中国人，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谁在卖菜苗，我觉得去那个什么，农贸市场，Raleigh 的农贸市场买，它有很多菜苗，我自己也到那去买。我自己育苗呢，我只有育那些，除非我买不到的，我才去育。我只要能买到的，我都去买的。对，很方便。我是经常去 Lowe's 买一些菜苗。
Rose 他们现在有生，我前两天还在 Rose Home Depot 都一样，现在有生菜，有 broccoli，有西红柿、青椒，但是我觉得西红柿和青椒种的太早了一点。现在温度还不适宜哈，再等到4、5月份是不是好一些？到4月，今年立春立得早，所以呢，我觉得4月中旬就可以去买菜了，种买那个西红柿黄、西红柿啊，黄瓜啊，黄瓜也有。那假定因为同胞都喜欢吃中国黄瓜嘛，那行，就是说买不到的苗你自己育，而且是自己育苗哈。你如果不是种那么那个，如果就是到4月份种的话，就是吃那种大众化的菜，就是黄瓜、西红柿、青椒什么什么什么，你那个苗都有的卖，然后自己育苗很容易。你就直接把籽下雨的时候啊，到4月中上旬的时候，这下雨的时候，直接把籽扔到地里，1、2个星期，1个礼拜就出出来了。包括四季豆啊、长江豆啊，什么南瓜呀、冬瓜都这样，丝瓜也是这样。像这些苗，我都是直接往放地里放的，很好所长，以很好长。就是它就是要土壤要湿，气候这个温度要高，它就太能长了，很能长。另外有朋友希望你推荐一下院子里适合种什么观赏性的树。观赏性的树哈，前院呢，Japanese maple，对不对？它那个紫红色的，对不对？这个前院可以种，然后还有那个日本的那种樱花，就是重瓣的，我不知道中文名字啊，重瓣的你前院也可以来一棵呀。那还有那个就 myrtle，就中文叫什么来？英文叫什么？Myrtle 那个就是开夏天开有起码开1个月的那种花，是不是叫紫荆花？那个前院也可以种啊，这是北卡你到处都可以见到的。你假定自己要种的话，观赏性的话，我觉得日本那个枫树 Japanese maple，那里头有好多种类，你要研究一下。你不要种那种超级高大的，那个也很贵，那种哈，樱花也可以种。这是都是那当然，樱花的问题就是说它开花的时候特别漂亮哈。那这是前院，那后院的话那就看你自己了。我比较喜欢种一棵，枇杷，它常年的叶子都是绿的，而且它形状也很好。你前院也可以种的，那后院也可以种枇杷，就是观赏性的。OK，那冬还天有叶子还是绿色的吗？冬天绿也是。色的，绿色的，它就是开花，但是它结不了果，因为给打死了嘛。它全年都绿的。形状也漂亮，OK，是。所以这个可以种啊。那其他的话，你要看开花，你像红梅、腊梅啊什么，这些都是中国的东西，都可以种嘛，是不是？你也还有取决于你的院子有多大，你想种多少。还有桂花，哎，桂花也是很好还种啊，有就是香四菜。季啊，四季瓜、四季桂，它也是常绿的。还有一种我特别喜欢的这个茶花，就是叫。Camellia 茶花它你要买的时候要注意，它分秋天开的和春天开的，春天还有早春，还有稍微晚点开的。就茶花，它也又常绿，又开花，花的开花花期比较久的，所以也可以种。你种了以后可以让它搞成大大的，让它修成一定的形状，可以搞得很漂亮。然后我不知道你的院子有多大，你如果想搞的院子漂亮一点的话，你还可以找专业的人给你设计啊。院子怎么种啊？什么东西设计也就花个几百块钱呢？另可以外，这样咱子们的。的讲座是有回放的啊，就是有对前面就是错过的，大家可以再听。另外有一个朋友问，家里有时候有蚂蚁，请问有什么方法？没有什么方法，我自己家里也有，你就那个去Home Depot 的这些地方买那个把蚂蚁就是治蚂蚁的药嘛，放在家里。专门有的放室内的那种，然后我发现院子里，别说家里，因为那个就是说蚂蚁很能钻了。你那个墙，你觉得它墙上钻不进来吧？它就是它也能钻进来了。OK，对，它们那好小。么对，因为我们家的蚂蚁，因为我们家的厨房就在窗口，就集中在窗口那一块儿，所以呢，我就去 Home Depot 买点东西来了，我觉得还是管用。还有，因为我喜欢种菜种花嘛，老在院子里。我发现院子里也有很多蚂蚁。然后我去年用了一种，在 Home Depot 买了一种东西，来就是管外面的那个插的，我觉得也挺管用的，就是也那挺管用的，对少对。见少好了少了很多，在外面我看到的。
另外有朋友问，就是说他们家的房子前面没有门廊，有没有做这种加盖屋檐工程的师傅？就是美花姐有没有认识的？我这个是要做那个，就是 construction 的公司才会做，就是 contract，就是有 license contract 才能做。我一时半会我也说不上来。OK，可以加我微信以后，我可以给你给他找。然后呢，做这些东西要有 city 的 permit 的。OK，就是要去申请 city 去申请 permit。你找的这个人，他应该去帮你申请，因为另外，你做了结构上的改变了。对，也要申请 permit。对。就是朋友有问的是，就是当时说咱们最好是用地板，就是他问地板我们是用实木好还是复合的好？那当然是实木的好了，但是实木的贵呀，复合的便宜啊，所以你要权衡一下。我用了一部分复合的，我有点后悔，但是实木的要贵得多，就说。但是劳动力都是差不多的价格，所以你觉得经济许可的话，你还是全用实木吧。它安装的时候，实木的好像也更费事一些，都是把钉子往里边，就啊，对是，对对，也贵一点，也贵一点，也贵一点。对。另外，这个咱们的朋友还都在这里边分享这个小妙招，怎么防蚂蚁，就是不要放置就是零食啊、糖的东西在里对，边。是的，是的，我刚才也想说，后来就怎么就漏掉了？因为我不是我们这个那蚂蚁就在我们家厨房那一块嘛，它其他地方不去嘛，因为这厨房就沿着窗口，所以就厨房就你就尽量少放东西吧，然后垃圾当天就倒掉啊，这样的话也会有帮助吧？怎么说怎么能够防止兔子吃种的蔬菜？吧？我自己就跟你说，我自己的房子是里三层外三层也没能够防住。OK，我是有篱笆。OK，篱笆我一进房子就第一个事情就我买了房子第一件事情就是管菜院子，就是篱笆，就是买以前过户以前我都就安排好了，人来建篱笆。那篱笆是防路的。OK，那后来我又买了一层，买了一个那个 chicken wire，不是小区里头不允许你用那个 chicken wire 吗？就是，但是你用黑色的，它就看不出来了，就不影响美观了。所以又加了一层大概2个 feet 高的那个 chicken wire，最后发现兔子还是要进来，有几次把我打赶的，就心脏病都快要发心脏病，尽管我没有心脏病。OK，他就是说他会在地里打，才会下头打洞进来。OK，就是说你围住了吧。整个一圈全是围了铁丝网，就是黑色的铁丝网，在紧贴的那个我的那个篱笆上头。但是那发现怎么进来呢？它就打洞进来的。然后我再发现一个洞，我就那里放一块砖头，发现一个洞，但是还是防不胜防。兔子我到现在我认为没有任何人有办法去管住它。对，你就是，但是还是比不围要好得多啊。是的。咱们今天也回答了相当多的问题啊，非常感谢美华姐的详细讲解以及耐心的回答，让我们对这个房屋的维护呢增加了了解。期待我们的房子和院子呢都能保持美观和整洁，为北卡呢增添一份美丽。同时呢，我们也感谢我们本次的技术支持杨建平先生，谢谢大家。大家可以在讲座之后，添加美华姐的这个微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想在这个讲座后可以详细再咨询。然后我们的讲座链接呢是在我们的讲座后，由杨建平先生到时候再发给我们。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就结束吧。谢谢丽丽，还谢谢老杨，谢谢大家来参加。感谢大家。好，再见。好，再见啊。哎，谢谢。哎。